林探险。乔治想去森林里探险，鳄鱼先生突然跑出来说，森林里有个很好玩的树屋，如果乔治敢去探险的话，他可以带路。乔治正想跟鳄鱼先生走，被天天发现了。天天开着直升机把恐龙赶走了。恐龙走了，乔治还想跟着鳄鱼先生看森林里的树屋。天天从直升机上下来，告诉乔治，他刚刚开着直升机去森林里看了，根本没有树屋，都是鳄鱼先生骗人的鬼话。去了森林里，乔治就变成鳄鱼先生的点心啦。小朋友，不要随便跟陌生人走哦。